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黑野骑士，欢迎来到户外。已经很长时间没有玩投石索了，今天我们就来玩几把投石索，顺便教大家怎么基本操作投石索。因为很多人拿到投石索以后发现它的精度相当差，很难操作，它射出去的角度偏离可能有60度甚至90度，那可能还是基本的操作方法有问题。那么今天就来到教大家基本的投石索操作方法。首先来看我投石索，这是我自己制作的哈，牛皮制作，牛皮，纯牛皮的，挺好看的吧？每边是两股伞绳，不同颜色，然后两端，这里还有一个套环，这里是手捏的位置。操作方法，在这说一下，很简单，很显然是要把两根绳子拿在手上的。我们注意红色的这一根绳子叫做套索绳，它是套在你的中指上面的，看见没有？在这一边它有个接头，这个接头则是用你的大拇指和食指捏住它，捏住，将一块石头，一块大石头，这么大的石头包在这个投石索的皮兜里面，皮囊里面。这里一个环是套在中指上的，另一个结是捏在手指上面的，旋转起来。投石索的抛射方法很多，我这里只说一下我最擅长的抛射方法，其实它的抛射方法很多，每个地方都不一样，好吧？可能有些人会使用投石索，觉得我这个方法不对，但投石索的方法确实是很多的。而我使用的是这种可以叫做直升机抛射法，它像一个直升机螺旋桨，但是这个螺旋桨它接近平行，但是保有一定的角度，大概是有30度左右的角度，然后射出去以后，刚才说了，这两个手指是捏住这根绳子的。当你觉得时机成熟可以发射的时候，就释放这个绳子，这个投石索就开了，皮兜中的石头就会飞射出去。释放，看见吗？再来一遍，很简单的，绕一圈，一、二、三，释放，就出去了。这是很轻微的慢镜头动作。如果你熟练了以后，你的动作可以更猛一点。它射出去非常有力度，还有鞭子抽打的声音。这个鞭子的声音主要来源于这个绳子尾部的这个毛，伞绳打了结以后，这个毛我们让它慢慢的散开，慢慢的这个毛会越来越散，这个毛和空气产生摩擦力，会发出那种鞭子的声音，非常不错。再来看一下，这个力度不够，不错吧？发现一个鸟蛋，这里可难道是鸟的窝？我们去看看。这里怎么会有一个鸟蛋呢？这里是鄱阳湖湿地，很多候鸟就在这里下蛋。这地上可能还有很多，我们小心一点，不要踩到它们。初学者练习投石索，并不需要你一直把这个投石索在头顶上这么抡，这么转圈，因为你会发现很难抓住时机，迟迟犹豫不肯出手。最好的方法，练习最好的方法应该是这样，用这只手拿着石头就抡一圈，就抡一圈，就这么练习。抡一圈发射出去，那你就不会犹豫了。如果你感觉可以的话，你就抡两圈，一、二，对吧？练久了，你觉得该出手的时候是不会犹豫的，很简单。这
些石头在空中都碎裂了，因为它力度相当大，像这个河滩上的石头都比较疏松，打出去的瞬间有时候会发生碎裂。好，我们现在试着打击大概20米外那个土墙，降低一点精度，降低一点威力，提高一些精度。这些土墙很坚硬，这些其实已经是岩石了，非常脆。也别打土墙了，咱们来打前面这块岩石，距离很近哈。但是投石索的精度也就这样了，我目前也就是能打到这个精度。粉碎石头，来个大块头石头，好了，朋友们，已经打了很多发了，是不是很有趣？这东西对你的身体很有好处，它能强身健体，舒展你的筋骨，增加你的爆发力。在这里不得不做一下广告，如果有什么有朋友需要这个投石索的话，可以在视频下方购买这个投石索，是我骑士亲自编织的牛皮投石索。好了，各位朋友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